回头打算这样，你看它这后座啊，一边宽一边窄。其实我的冰箱完全可以放在这个位置。穿越的时候在这儿铺床，做一个抽拉的托板，这边就是冰箱滑轨，上面再做一个分层收纳。今天我来分享一下我的烈马后备箱改造的阶段性成果。对于越野车进行长途穿越，我们经常需要携带很多的装备，而我对于收纳系统有个强迫症，我不希望有任何一件物品是需要我翻找才可以得到的，它需要尽可能快速的拿取，同时它还需要满足我一家3口进行长途穿越并且露营的收纳需求。所以在提车之前，我跟大哥其实一直在讨论和设计我们现在应用的这套方案。一切的设计前提都是要满足我们对于快速的一个极致的追求。如何能睡3个人还能保证快速呢？那么车顶帐篷和车床就变成了刚需，车顶睡2个人，车内睡1个人。我们的车顶帐篷已经做到了极致的快速，并且很快就会有正式版去发布。我们今天主要讨论车内。睡眠区域设置在左侧，那原本的后备箱左侧会放衣物等软包，那么铺床只需要挪动后座的零食袋和后边的衣物包到副驾驶，就可以完成快速的铺床。分层平台上安放睡眠系统，那3个人的睡眠系统可以放在这个位置。上层除了细软物品以外，其他的东西都已经完全固定，比如像 KC 的箱子固定，正浩的移动电源也是纹丝不动，这样就避免了颠簸或者刹车所有的装备的前移。是不是还忘了什么事儿？这个睡垫虽然是自充气的，但是如果让它自充气，很显然不够快速。好了，铺床完毕，并且装备也是第一时间快速的放回原处。整个车内铺床的过程完全可以控制在5分钟之内。烈马的尾门可以开启非常大的角度，如此大的角度就可以让冰箱直接放在右侧，这样的话它跟床就实现了零干涉。35升的冰箱可以满足我们在3天内实现无补给的食品储存的需求。正浩的移度电配合300瓦的一个行车快充，就可以实现不间断的给冰箱供电，而不会消耗我们原车的电瓶。在这下边还收纳了我们一些常用的炊具装备，这样我们在厨房的周边就可以快速的拿取到跟烹饪相关的所有的装备。如果在不进行铺床的时候，我们还可以用很容易买到的这种收纳的软箱进行露营装备的收纳。为了不弯腰进后备箱里面拿取里面的物品，在这里头我们做了一个滑轨，这样的话直接就可以翻找到后备箱最里面的物品，用完了以后很方便。这样的话就省去了你弯腰到里面去够东西的这一步。好，对了，这儿还有点小细节，我的烈马原厂的这个尾门盖板上固定了一个劈柴用的斧子，同时还可以戴着手套。这边还有一个小夹子，在我们做饭的过程当中可以加垃圾袋。那么这些就是目前我对于烈马的后备箱进行的一系列改造。当然这里面还有一些细节需要优化，不断的在每次出行当中完善成最符合我需求的设置。最后这套我们联合 VW Vance 设计师共创的整套
练马找屏的后备箱系统在近期就会完成正式版的优化，成品会比我现在的样品更加的完美，更加的完整，而且还会进行整个黑化的喷涂。我们需要在不断使用的过程当中积累经验，把它优化到一个我们认为相对完美的状态，才能正式的发布。敬请期待。